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妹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两款护身符，一尊是人缘了，也叫萨利嘎，一尊呢是昆平将军啊。来，我们先看第一尊牌啊，昆平将军，这个呢也是一样啊，它是由人中的这样的一个庙盒啊，打开来看一下。来，能够看得清楚啊，这个是一个昆平符来的底部呢，它是由古曼童的。然后呢，看一下背面，背面的话就是那个经文啊，也就是称为央。这一尊佛牌呢，是由龙火年大师傅开光祈福加持的，佛历是2564年，就是比较清楚清晰，你可以看到它的那个整个脸都非常的清楚。这款佛牌呢，它的功效呢会比较全面。它比较突出的一些功效是可以帮忙辟邪、挡险、助人缘等多种功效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看这个，然后呢，它也可以保平安、避危险、避邪。另外，在佩戴昆平佛牌的时候呢，对笃定也是非常的有帮助的。然后呢，可以招财、找人缘、旺桃花、助事业，是一些很多想要追求成功的一些人士啊，特别是男士的一些必备啊，很多男士都会选择昆平，因为昆平除了带来异性缘之外，它的招财能力也是非常非常强的，所以呢，它可以招人缘、旺桃花、助事业，也可以提升生意，可以守财、魅力人缘。当然，如果在没有爱情的时候呢，它也很强，帮助到爱情成全愿望，能够帮忙转运，也有预防小人的功效哦。来，我再给你们放近看一下。我的摄像头有点不好。总之，它的功效是非常多的。龙火年咒昆平呢，在泰国也是比较出名的哦，你们可以去搜索一些可能我讲的你们不一定会相信，但是你们可以上网搜索一下，摄取一下先哦。龙火年在泰国当地也是非常能够让这些人非常去尊敬的一位圣人。来，接下来给你们看一下第二款就是我要给你们看的人缘鸟萨利嘎。那这款人缘鸟呢，也是有这样的一个原装的庙盒那么我们打开来看一下。人缘鸟呢，通常会出现的一个造型就是像这样的一个爱心，然后呢，里面是有2只鸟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整个品相啊。这一款的话，品相真的是非常的美。你看它2只的人缘鸟真的是做到真的是跟真的一样有一个词叫栩栩如生。它这个底色的话是采用那个粉色，就是彩色印上面的。这一尊呢是由龙火超坤
大师傅开光祈福加持的。佛历42561年，庙名是瓦苏塔瓦维帕山那。后面采用的，你看到没有？整个很多的宝石是在后面的哦。整个颜色也是非常的美。后面的话是有超宽大的央，总共有5条央，它的每一条央，也就是经文，都有不同的功效，都有不同的寓意啊。来给你们看一下前面。通常在你们认识到人猿鸟的时候，只知道它是帮助人猿，那么也对，但是呢，它还有其他的很多功效，比如说招贵人，增强生意，增加异性好感及信任。此外呢，佩戴人猿鸟可以博取异性的欢心，男的戴了博取女性的欢心，女性戴了博取男性的欢心，招正财、偏财、保平安，招人缘，促进事事顺利啊，增强好运和智慧，增进人缘运和个人魅力。同时呢，也具有招财的功效，能够化解和消除敌人。就是如果你有相处不好的人，他可以帮你化解这一段缘分，让他由不好的变成好朋友。赐予愿望和达成目标，能够让你有愿望，能够让你能够实现愿望和达成你的目标，增强你的口才，增加你的说服力。就是比如说做一些销售人员或者是做一些保险行业的，或者是做直销行业的，都是非常的适合，还能够消除障碍与避险。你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呢，你的前面有很多的障碍，它也可以帮你消除，也能够有避险。如果你遇到不安全的地方，它也能够有效的能够帮助你避险保平安。有兴趣的朋友们赶快来吧。